8月狮子座好兆头，今天给你介绍这款彼岸 5X 双圈手串，8毫米的金丝楠木配10毫米的彩发金，戴在手上特好看。老话说这叫木生火，火生土，意思就是顺顺当当，说白了就是双倍守护，干啥都能顺顺利利的。不管男生女生戴都合适，男生戴着显文雅，女生戴了超惹眼。心里烦的时候摸一摸，就像累了靠在大树底下，立马就踏实多了。又稳重又亮眼，既有老讲究又够时髦的手串，可不好碰到了。这么好的东西，赶紧来一串吧！